左右旁边的人说，耶稣对你对我真的都很好。耶稣对你对我真的都很好。我们一起来拍手，我们是用喜乐的心来到他的面前，我们想向神献上我们最热情的敬拜。耶稣成为我，耶稣成为我生命，他已从死里复活，他是主，我神的主。这样的信心来唱，我全是已被打败，将神的生命恢复，他是主，我神的主。耶稣对我，耶稣对我，没错，耶稣对你真好，耶稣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耶稣对我真好，耶稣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再一次用你的喜乐的心来敬拜，哈利路亚！我们的神是得胜的主，哈利路亚！他活在我的心里，运行在我生命中，他是主，我神的主。打开你们的口，耶稣充满在我心，因他无比的大爱，他是主，我神的主。耶稣对我真好，耶稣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耶稣对我真好，耶稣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看着你旁边的人唱，耶稣对我真好，耶稣对，没错，耶稣对我们都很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耶稣对我真好，耶稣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耶稣对我真好，耶稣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耶稣对我真好，耶稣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来宣告，耶稣对我真好，耶稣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耶稣对我真好，耶稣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再一次，耶稣对我对你真好，耶稣他对我对你真好。将掌声献给我们神，哈利路亚，阿门。我们再一次用敬拜来到神的面前。无论今天你的心情是喜乐的，是悲伤的，是忧愁的，还是充满期待的，这些神其实都知道。他是那位亲自来医治我们、拥抱我们的神，让我们能够安静我们的心，带着渴慕的心来到神的面前。静静地来到你面前，在你爱中我心安定，求你安慰我破碎的心灵，用你话语医治我生命。你将忧伤变为喜乐，是将忧伤变为喜乐。
将我软弱变为刚强。耶稣因你，我重新的力量，从忧伤中我的释放。耶稣是你给了我自由，你流宝血成为我拯救，在你眼里我看到温柔，有你安慰陪着我泪流。耶稣，你是我一生追求，我已选择跟随不回头，在你眼里我没有愧疚，你赦免我罪，使我完全的自由。让我们感受你最初的爱。你将忧伤变为喜乐，将我软弱变为刚强。耶稣因你，我重新的力量，从忧伤中我的释放。耶稣是你给了我自由，你流宝血成为我拯救，在你眼里我感到温柔，有你安慰陪着我泪流。耶稣，你是我一生追求，我已选择跟随不回头，在你爱里我没有愧疚，你赦免我罪，使我完全的自由。这时候你可以闭上你的双眼，跟神说谢谢你，谢谢你，谢谢神能够医治我们，能够救赎我们，是神从我们这个不堪的地方能够拉出来。你可以像这个时候你可以向神倾诉你的心意，把你现在的软弱跟无助能够交托给他，让神亲自来听见，亲自来这个时候能够拥抱你。其实我们在这个时候，我们一起将我们的内心的软弱跟害怕交托给神，我们一起同声为自己做一个祷告，哈利路亚！我们一起开口，勇敢的向神说出你的重担、你的软弱、你的害怕，将这一切神都会一一挪去。我们一起来开口，哈利路亚！谢谢你，谢谢你对我们的爱。我们今天不再只是因为我要用歌唱来敬拜你，我们要用我们的全心来交给你。主，你要亲自来对我们说话，主，在这里每一个人都要将我们的内心的软弱交托给你。主，你要医治我们的罪，主，你要医治我们，主，你要挪去我们心中的害怕，挪去神心中的恐惧。
追不回头。在你爱里我没有愧疚，你赦免我罪，使我完全的自由。主啊，谢谢你透过敬拜来跟我们说话。今天我们不再只是用诗歌来赞美你，我们也要将我们的心完全的献上给你。主，我们愿意来到你的面前，求主你来医治我们，来更新我们，献上我们的今天。主啊，我到你面前，献上我的今天，我的身体，我的一切，献上当作活祭。主啊，我到你面前，献上我的今天，求你更新，求你洁净我的心思意念。我与你同定十架，如今不是我活着，因我知道你是深爱我，我只为你而活。主啊，我到你面前，献上我的今天，愿我一生蒙你悦纳，成为你的喜乐。是的，主啊，我们再次来到了面前，献上我们自己，献上今天。主啊，我到你面前，
既不是我活着，因我知道你是深爱我，我只为你而活。主啊，我到你面前，献上我的今天。愿我一生愿我蒙你悦纳，蒙你悦纳，愿我一生愿我一生蒙你再次愿我一生愿我一生蒙你能成为你喜悦。成为你的喜悦。是的，哈利路亚，亲爱的耶稣，谢谢你，你不轻看我们，你把我们从深渊当中拯救上来，你让我们像是那在洪流当中，在茫茫大海当中，你为我们指引方向。主啊，今天我们再一次把自己的时间，把自己的心思，把所有的爱都献在耶稣的脚前，让我们把我们最好的都能够献给耶稣。也愿主你活在我们的心中，让我们再次看见主你与我们同在。我们献上我们的敬拜、赞美、祷告与祈求，也把我们的软弱、把我们的缺乏、把我们的所受的伤也交给耶稣。求主你亲自来触摸我们，让我们得到平安。这样子祷告祈求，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阿们。那么再次拍掌，把荣耀归给神，哈利路亚。在你要坐下以前，跟你旁边的人说：今天晚上耶稣要大大与你同在。今天晚上耶稣要大大与你同在，请坐。我们一起要来继续读路加福音的经文。今天这段经文记载在路加福音的，有没有放错？第18章18节到27节哦。好，那这个 PPT 可能是上个礼拜的 PPT 哦。好，那我来读，好，大家注意来听。18节有一个官问耶稣说：“善良的老师，我该做什么事才能承受永生？”好，耶稣对他说：“你为什么称我是良善的？除了神一位之外，再没有良善的。诫命你是晓得，不可奸淫，不可杀人，不可偷盗，不可作假见证，当孝敬父母。”21节我们一起来读。那人说：“这一切我从小都遵守了。”耶稣听见了，就对他说：“你还缺少一件，要变卖一切所有的，分给穷人，就必有财宝在天上。你还要来跟从我。”他听见这话，就甚忧愁，因为他很富足。耶稣看见他，就说：“有钱财的人进神的国是何等的难呐！骆驼穿过针的眼，比财主进神的国还容易呢。”听见的人说：“这样谁能得救呢？”耶稣说：“在人所不能的事，在神却能。”耶稣说：“在人所不能的事，在神却能啊！”好，今天我们要继续从路加福音来分享骆驼怎么样能够穿过针的眼呢？好，今天下午小组我看有的小组有真的拿针出来啊，还有拿线出来。好，一条线要穿过一根针，好，已经很不容易了。3条线穿得过去呢，好更困难。好，但是呢，今天的题目是一只骆驼要穿过针的眼啊。在过去这个礼拜当中，我们一个惊天动地的全世界的新闻啊，就是川普美国总统向世界许多的国家来课征关税。好，而这个课征关税呢，这个背后呢所代表以及接下来所要引发的很多的关税大战呢，好，这个是一个可能会让很多的国家，或是让很多的经济学家，还有让很多的人可能是剉咧蛋，好，剉咧蛋。好，这个关税呢对台湾的影响大不大？很大，好。这对几件影响呢？台湾呢，以后你要出口到美国呢，好，要课32% 的关税啊。这个东西你如果卖给美国人100块呢，好，美国要抽32块的税，好，
所以卖到美国的时候呢，那个东西就变成132块。好，这可能是一个零件，这可能是一个农产品，好，这可能好是一个原料。好，不仅是课32%的关税，好，甚至呢也会影响台湾对美国的出口。好，虽然过去台湾对美国的贸易呢，好都是顺差，好，就是台湾大赚美国人的钱呢。好，但是这不是只有对台湾来课的关税，好，是对世界各国好所要课的关税。好，不过大家很害怕的这个护国神山，好，台积电的晶片，这一次呢，好是没有被列在课关税的名单当中。好，所以呢，好，但是大家还是依然剉咧蛋哦。但是这个事情呢，引发很多好的这个影响。好，那我觉得呢，好，这个我们不是只有看现在，好，可能要看过去以前啊。在这个关税呢，其实有一个世界都有一个货贸组织啊，叫做 WTO， 好，就是世界贸易组织。好，大家说一次 WTO。这个 WTO 呢，它就是在好让这个世界呢各样子好各国在做生意、在做买卖的时候呢，好能够更公平，好特别能够去保护好那些比较弱势、比较弱小的国家。但是这 WTO 呢，好从1995年好开始成立到现在呢，好对很多的国家好带来很大的帮助，好特别对中国。好，在中国呢，好大陆呢，好过去呢，好是一个在经济还在开发当中呢，好因着这个世界贸易组织呢 WTO 好得到了很大的帮助，所以呢，让这个关税呢，好几乎就是一个好很平顺，好所以中国能够快速的崛起，在这30年当中呢，其实呢也跟这个做买卖、做生意还有所课的这个关税有很大的关系。这个关税呢政策呢，让很多东西你要在美国人买的东西呢，会感觉怎样变贵。所以这个美国总统为什么要让自己的美国人去买国外进口的东西变贵呢？好，因为他的用意不是要美国人买东西变贵，他的用意呢是希望这些在美国人所使用的东西都能够 made in USA， 好，能够美国制造，而不再是从国外进口。好，因为有很长的一段时间，美国原来是一个制造大国，但是呢，发现在其他的国家也能够制造，所以让其他的国家来制造，然后他们再进口到美国。好，那这样子呢，他们会更便宜，好，利润会更大，好，因为关税很低，所以过去长达一段时间呢，好，美国人好，他们可以享受很廉价，好，所以像在美国好有一个这个大卖场，好叫做 Costco。好，但是 Costco 的东西呢很便宜，但是比 Costco 还有很厉害一个叫做沃尔玛。好，沃尔玛这个沃尔玛呢，好，如果你去沃尔玛里面买东西，哇，你发现什么东西都有，好，就跟 Costco 一样，而且它东西很便宜。好，甚至每次什么圣诞节、感恩节、好母亲节，哇，各种节呢，它都能够快速的大量连这个9月份，美国是8月开学。开学的时候，他们都能够大量的制造很多的东西，很便宜，1块美金，好，然后呢就可以买到很多的东西。可是这些背后的代价呢，就是很低的成本、很低的劳力，还有包括很低的关税。但是呢，这个关税的政策呢，好让所有要进到美国，好国外呢就必须要想办法来降低它的价格，好才能够再去进到美国。这个 WTO 好，这个世界贸易组织呢，好其实以对这个全世界的影响，好也在这次的关税当中，好可以展现出到底 WTO 还有其他好，不管是东亚的欧洲的好，有很多的贸易协定呢。在这一次，美国直接率先的，好，等于是不理 WTO， 好，我们会看到接下来好会有很多有趣的现象，可能是过去几十年来，好在世界上没有发生过的，而很多的经济学家，好，大家都在等着观察，这到底会不会引发关税大战，还是真的能够按照川普总统的如意算盘来进行呢？但是呢，这个经济的问题，好让经济的人去伤脑筋。好，不过经济当中也有政治的问题。好，这次川普总统呢，好2天前手上拿了一块手板，好有一个字，好很大的字，好叫做台湾。好，就在这一批的名单当中，第一个国家是什么 ？China。好，第4个呢，台湾。
好，那所以呢，这个 China 跟台湾呢，两个被课征的关税是不一样的。好，中国呢被课征34%，之前还有一个25%，而现在台湾呢被课征32%，表示呢，中国和台湾是同样的国家还是不同的国家？不同的国家，好，这个在川普的手上，在他的眼中，在他的心中，这两个是不同的国家，所以不同的课征关税，所以中国就跳起来了，怎么可以呢？好，中国是台湾的一部分，好，所以这个是一个引发好的这个政治的周边的效应。但是呢，好，台湾被课征关税，好，其实台湾也有台湾的寻求解决之道。很多人看衰好台湾接下来的股市啊、股票啊、等等，好，可能台湾的股票会一直掉、一直掉，好，因为美国呢自己就掉了1000多点，好，可能台湾是因为这几天连续假日，好少掉了一些，但是很多人可能会剉咧蛋，好，下礼拜一股市又开市之后，好，会不会有这些的股灾又出生？但是呢，好在有一个狄更斯好，他写了一个《双城记》。好，《双城记》呢，好，里面有一句名言，说现在就是最好的时候，现在又是最糟糕的时刻。好，这句话呢被人家引申说，在最糟糕的时刻呢，也有可能是一个最好的时刻。所以呢，好，这个做生意的人，好，懂得变通的人，他会在这当中，好，去寻找、去寻见，好，一个能够转弯的机会。好，因为这个狄更斯的《双城记》呢，在描写这个17、18世纪法国大革命的时候，哇，这个法国大革命，好像是一个世界末日。但是呢，在这当中，好，最糟糕的时刻，也有可能是一个最好的时刻。所以盼望呢，我们在看到接下来，我们都在见证好这个全世界的这个关税大战的时候呢，可能对有人来讲是最糟糕的时刻，但是对好有信心的来讲，这可能是他人生当中最好的时刻。好，所以呢，我们需要求上帝给我们智慧。台湾到底是要往下走呢，还是能够继续的往前往上来走呢？同样，这句话引用在耶稣来到世上的时候。耶稣他能够道成肉身来到世上，这对这个世界来讲是福音呢。神的儿子来到世上，这是最好的时刻还是最糟糕的时刻？最好的时刻啊！上帝他从创造世界亚当夏娃以来，上帝第一次把他自己本体的真相，用这个道成肉身耶稣诞生来到世上。这本来是一个最好的时刻，但是却没有想到人的罪是这么样的大，居然把这个最好的时刻转成最糟糕的时刻。所以我们现在是在一个 Lent， 好 L-E-N-T， 还记得吗？大斋节期，好40天的当中，是一个好跟随耶稣，好不断前进，是一个让我们在借着祷告，借着禁食，借着祷告，借着施舍，好让我们能够操练与神同行的关系。所以在最困难的时刻，但有可能是与神最亲近的时刻。今天这段的圣经，好，就是我们接下来这个礼拜会读到的路加福音，讲到有一个少年的官，现在中译本翻成犹太人的领袖，但是呢，在其他的马太福音19章、马可福音第10章，让我们看到这个领袖他是一个官，而且这个官呢是一个很年轻的官，就是他在很年轻的时候，他可能就选上了议员。他可能选上了立委，他可能这个握着这个很多的票数，很多人的支持，他可能呢好过得很这个顺利的生活。他来到耶稣的面前，跟耶稣请教说：“良善的老师，我要做什么才能够得到永生呢？”这个人他有了世界，有了一切，有名声，有地位，甚至他还有信仰。可是呢，他知道他没有得到永生的把握和确据。关于这个问题呢，好，我们在两次讲到之前，上个礼拜讲到那个玛利亚，好，她呢选择那上好的福分，就是那永恒的生命，是没有任何的人能够从她手中夺去的。所以耶稣已经告诉马大、玛利亚，好，马大你为许多的事情忙乱，但是玛利亚她已经懂得寻找得着那上好的福分。但是对这个少年的官，他的问题是：我该做什么？我应该要怎么做？我好像什么该做的都做了，但是我现在真的不知道啊。好，因为他从小到大，其实他是很爱上帝的，所以耶稣呢就告诉他：
你为什么称我是良善的呢？意思难道你真的认为永生就是只能够来找耶稣？或许这个少年官问了很多的老师，问了很多的牧师，问了很多的小组长，但是呢，他希望能够从耶稣的身上，良善的老师、良善的夫子来得到答案。耶稣告诉他说：“你除了称耶稣是良善，你一定知道诫命。这个诫命就是摩西的诫命。好，有5件事情：不可奸淫，不可杀人，不可偷窃，不可作假见证，要孝敬父母。不可奸淫是第几诫？第7诫。不可杀人是第几诫？第6诫。不可偷窃是第几诫？第8诫。不可作假见证是第几诫？第9诫。要孝敬父母是第几诫？第5。所以6、7、8、9、5，好，所以这6、7、6、8、9、5啊，7诫、第8诫，好，7、6、8、9、5这5件事情，都是在10诫当中，好的右手边对人的6条诫，左手边好的4条诫是对谁的？对谁呢？对神，好，对神。耶稣反问他，好，诫命你一定知道，好，特别10诫当中。而耶稣举出了10诫后面当中的其中5条诫，但是呢，那个人回答说：“啊，耶稣，你说的这些事情，不可奸淫，不可杀人，不可偷盗，不可作假见证，要孝敬父母。我告诉你，我这些诫命，我从小都遵守了。”在马太福音当中，好，这个作者还特别加了一句话：耶稣听见了就爱他，就对这个少年的官呢，年轻的官呢，好，非常的肯定啊。所以耶稣就在对他说：“你还缺少一件，哪一件呢？去变卖掉你所有的产业，然后把钱捐给谁？你就会有财富积存在哪里？然后再来呢，跟从耶稣。”刚才我们看到这10诫当中，好，他已经举出了5诫，好，特别对人的6诫当中还少了哪一诫？不可贪婪，第几诫？第10诫。耶稣把这10条诫好的当中5诫呢，都讲给这个少年官来听，但是耶稣没有讲的那一诫，就是第10诫，不可贪心。这个少年官呢，一听见耶稣的话，要把我一切变卖掉，还要去分给穷人，然后再去跟从耶稣，他做不到，他就垂头怎样？丧气。和本翻成他就甚忧愁，意思就是他非常的难过，非常的伤心啊，好伤心。最后呢，他就忧忧愁愁的走了，好走了，因为好他怎样？非常富有，非常这个字呢，我们看起来还好，可是，在希腊文当中，他非常就是他极端的富有，他可能比川普还有钱，他可能呢像一个君王一样有钱，这是圣经要表达的意思，非常的有钱，所以呢，让他没有办法放下这一切。10诫当中，他已经努力了5诫，可是呢，10诫当中呢，他却做不到。就是不可贪心这件事情。为什么他这么有钱？可能凭着他的智慧，凭着他的才干，凭着他的智商，好，他可能能够赚更多的钱。可是他的人生除了要得到永生之外，他的人生想要赚更多的钱，他想要赚得全世界。但是现在耶稣停止他的梦想，不要再赚得全世界了，不要再去想要得到世界上一切的荣华富贵，这一切你已经够了。这一切好，你已经够你用了。你要把这一切变卖给穷人，然后呢，就有财宝在天上。接着你就可以来跟从我。这是耶稣对这个少年的官，这个年轻的犹太人的领袖，好，对于他得到永生好的提醒。好，并不见得每一个人都要这样做，但是耶稣是因材施教。可是呢，这个人离开之后，旁边的耶稣给我们3个教训。3个教训，3句话。第一句话，财主进天国是何等的难。好，请大家说一次，财主进天国是何等的难。所以一个穷人跟一个财主要进天国，谁比较简单？为什么？因为财主他有的太多了，他有的太多了。耶稣看着这个少年的官，其实耶稣还有话对他说。
耶稣是当着他的面说，我们一起来念：有钱人要成为上帝国的子民，多么难呐！有钱人好要成为上帝国的子民，比什么骆驼穿过针眼还要难。这一句骆驼穿过针眼，好，这个英文呢，好说好，a camel to go through the eye of a needle, than for a rich man to enter the kingdom of God。一个有钱的人，好，他要进天国，就要想办法让一只骆驼可以穿过一根针好的那个洞，好针的那个孔。所以一根针好非常的细小，但是一个骆驼可以说是当时犹太人他们接触最大的动物。如果在犹太人有大象，好，他们生活地区有大象的话，那耶稣就会改这个比喻了，改成什么？一个有钱人好要进天国，像是一只大象怎么样？要穿过那个针的眼、针的孔还要困难。意思就是这是不可能的代志 ，impossible。就是有钱人跟天国两个是没有等号，是没有连接，好，是一个平行的世界。有钱人他所有的钱都是在哪里用的？在地上用的。有钱人在天国需不需要钱？在天国要多少钱？好，你可能出国，好，去美国，好，你要带什么？美金，好，你去欧洲就要换欧元，去日本就要换成日币。但是呢，去天国呢，好，你没有，不论是带美金、带欧元，好，你带人民币，在天国有钱怎样？没得花，好，所以我们上个礼拜好从德国回来之后，有经过泰国，在泰国的时候呢，我们身上是欧元，好，欧元你拿去泰国买东西，人家不要卖给你？不要，为什么他不卖给你？哎，对啊，他很麻烦。好，即便他知道你这个欧元是值钱，可是他不要卖给你。所以我们一到泰国，那个导游就说：“来，好，导游可以跟我们换台币，好，而且是比银行还优惠的，好，所以我们就换了台币。结果呢，我们在那边去泰国的夜市，好，去这个泰国的夜市，发现泰国的夜市，好，光从这个马路旁边要走进去，好，就要走20分钟。”好，走到脚都很酸的，好，那个想要逛夜市的那个冲动都已经没有了，好，所以呢，又很累的又走回来饭店，好，就勉强的吃了一个这个沙爹哦，好，吃到一个沙爹，所以台湾的夜市还是很幸福，好，从夜市的门口就可以一路吃，好，吃到最后面。但是耶稣用这个骆驼穿过针眼的比喻，除了告诉我们不可能之外，其实呢，骆驼穿过针眼有一个故事，这个故事呢，好，不见得是当时的故事，但是在后来很多人用这个故事来引申啊，就是在当时好耶路撒冷的城墙，好，他们为了那个白天好要让人家进来做生意做买卖，而晚上呢要保护住在城里面的人，所以晚上他们必须呢要把城门都怎样，大门要关起来，好，非常的牢固。但是晚上可能还是会有人需要进出，在需要进出的时候呢，他们会留下一个小门，而那个小门呢，好，有一个名字叫做针眼门，好，就是像针的那个孔的孔，针孔的门啊。意思就是说，他让这个骆驼呢，或是这个军队呢，好，夜间大门关闭之后，要进出这个城墙的时候呢，好，必须要先把所有的东西通通都卸下来，只有一个骆驼能够穿过去的一个宽度，而不管是敌人也好，好，他们在穿过这个针眼门的时候呢，才能够保护这城里面的安全。所以耶稣说，骆驼要穿过针眼的目的，其实呢，就是要成为上帝国的子民哦。得永生就是要成为上帝国的子民。跟你旁边说，得永生就是要成为上帝国的子民。如果在我们的脑袋里面就说，哎，我们去天国要带很多很多的钱，好，你就是那个 impossible。你再多的钱到天上，好，都是没得花，好，没用处可花。好，最近是这个清明节啊，清明节不晓得大家有没有去扫墓？如果你是民间宗教的背景，好，去扫墓呢，可能还要烧一些金纸啊，烧给谁用的？烧给阴间好的这些好亡魂好这些的亲友来用的。这个金子呢，好，过去是烧金子，好，就让他们在阴间怎样
不会没有钱花，好，这个是以前人的观念，不会没有钱花，好，他们呢，好，在阴间就不会饿，不会饿呢，他们才不会在农历7月的时候跑出来，好，变成恶鬼，好，变成厉鬼，到处出来害人。所以民间宗教就会有这样的禁忌，好，要烧金子，要烧东西。后来呢，引申好，有一阵子呢烧很多，不除了烧金子呢，还会烧什么？烧房子，好，因为他在阴间也需要房子住。然后有了房子还需要什么？车子，就要烧车子，烧到阴间给他们用。但是有了车子又怕车子没有油，又要烧什么？又烧加油站，好，真的有烧加油站，好，越烧越多，好，然后呢，有的时候烧钱太慢了，直接烧什么？烧信用卡，好，还做这个纸做的信用卡，还这个信用卡还有发卡银行，好，做了很多的银行。但是呢，耶稣要说的，我们去了天国，你不用烧那么样多的东西；我们要去的天国，你也不用换那么多的汇率，换那么多的外币。你在天国所能够花费的，所能够耗用的，就是变卖一切，分给穷人，就必有财宝堆积在天上。所以你在天上的财产，就是你在地上如何去帮助穷人。所以得救好是成为上帝的国的子民，得救也是一条关税战争的路啊。什么关税战争呢？好，意思就是说，我们刚才讲到川普的关税的贸易战，这看起来是一个扑朔迷离，但是在这贸易战当中，它可能是最坏的时刻，但有可能是怎样最好的时刻。在得救的路上，在世人来看，这可能是一个最愚昧的路，但是在天国来看，可能却是一个最有智慧的路。上个礼拜我们讲到路加福音15章，好，3个遗失，遗失的羊，遗失的银币，遗失的小儿子，在世人来看，好像是失去了，但是在天上却是得着了。所以当这个得救的路呢，是要不断的遵守神的诫命，而同时不可贪婪，也告诉我们，就是我们要把上帝所给我们的，能够来关心帮助我们身边需要帮助的人。当耶稣对这个少年的官说，骆驼有钱人要进天国，比骆驼穿过针的眼还困难的时候呢，听见的人就问了：那耶稣，你这样说不可能，这样子大家都不可能进天国，谁还能够得救呢？谁还能够在这一场贸易的战争当中能够存活下来呢？好，下个礼拜的股票，下个礼拜的股市，还有所有台湾的进出口，是不是通通都要吃土了呢？可是耶稣却回答一句话，红色那个字我们一起来读：在人所不能，在神凡事都能。再一次，在人所不能，在神凡事都能。耶稣第一个说的财主进天国是何等的难，耶稣第二个要说的是在人所不能，在神凡事都能，就是真正的主权是在于神啊。所以意思说，财主要进天国，到底是可能还是不可能？你已经觉得不可能了，但是上帝说，人觉得不可能，但是上帝能够让那个不可能变成怎样？可能。所以到底骆驼可不可以穿过针的眼？可以，不可以？好，就有人去挑战，我要想办法让骆驼穿过针的眼。真的就有人做到了。这是一根针，这根针就把它放大，好，放大之后呢，它在里面刻了7只的骆驼，好，它还不是只有1只，7只的骆驼还在针眼的里面排队，好，然后还放了2棵树。好，那当然这是死的骆驼，是假的骆驼。耶稣的比喻，好，当然不是让我们用这样的比喻，但是这是人可能可以想到的，到底骆驼要怎么样穿过一个针的眼？可是呢，耶稣他要讲的是谁能够得救呢？重点是谁能够得救呢？其实得救不是一条人所选择的路，得救是一条上帝做主的路。好，请大家说一次，得救是一条上帝做主的路。所以不要想说不可能得救了，好，这个有钱人好，他不可能得救了，这个穷人不可能得救。得救不在你，得救不在我，得救而在于神啊。
所以耶稣让我们看见这个少年的官财主进天国何等的难呐、第二个，在人所不能，但是在神凡事都能。只要有神在，好，不管你再贫穷，不论你再有钱，神都能够可能。最后，耶稣透过这个故事要告诉我们，今世要得100倍，来世要得永生哦。什么意思呢？这个时候，耶稣讲完这些话，彼得就出现了。彼得说：“老师，耶稣，你看，我们已经撇下我们的家来跟从你了。”哇，这个彼得他从北部好这个加百农的地区，好，他本来是在湖边划船打鱼，现在一路跟，好，跟耶稣好，已经来到了这个迦南地的中部，快要来到了耶利哥的地方啊，而准备要往耶路撒冷前进。好，彼得说：“老师，你看，我们已经没有再把我们的家好留着，我们都已经跟你跟到这里来了。”耶稣怎么说呢？耶稣说：“是的，我实在告诉你们，凡是为上帝的国撇下自己的房屋、妻子、兄弟、父母或儿女的，30节我们一起来读，一定要在今世得到更多，并且在来世享受永恒的生命。”耶稣告诉这些跟随他的人，你们不仅是在来世享受永生，在今世也要得到更多的祝福啊！这个箴言门，好，如果你去耶路撒冷好的旧城区呢，好，就会有一个教堂，这个教堂的墙呢就会留下一个箴言门，就是你要进这个门呢，好，真的呢，好，进得去吗？好，其实连人都很难过去了。可是这个箴言门，一只骆驼要过去呢，好，真的就是要先把它身上的货物都怎样，全部都卸下来。卸下来之后呢，好，他可能要挤才能够进去。这个图也让我们想象，好，如同马太福音，天国是一个窄门，好，它不是一个很宽的，找到的人少，进去的人更少。你要进天国，你必须要2手空空的进去，你不能抓这个抓那个，想要什么都要，然后就要进天国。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搬过家的经验呢？好，但是搬家好真的是非常的辛苦。好，牧师从这个读神学院毕业之后呢，好一路搬，好真的已经搬到数不清的家。好，但是每次搬家呢，你就必须要做一个取舍。这个取舍就是这些东西我还用得着吗？这些东西我还用得到吗？但是耶稣说，凡为上帝国撇下自己的什么呢？房屋，还有呢，妻子，还有呢，好，这些东西重不重要？重要啊！好，对你来说呢，也很重要。对我们来说都很重要。好，房子很重要，父母、儿女、兄弟，好，妻子、婚姻，这些都很重要。但是耶稣居然对彼得说，不仅是要变卖所有一切，还要把这一些我们一生当中看为最重要的，都要把为上帝的国而撇下，真的实在是太困难了。好，这张照片呢是牧师在美国的时候说买的房子漂不漂亮？很漂亮，好，我也很喜欢。好，我们买的这个房子呢，好，里面很大，好，里面呢可以有5个房间，而且呢还可以停2台车进去，外面还可以停2台车。但是呢，这个房子好到最后呢，好，为了教会的服事，我们也必须怎样把它卖掉，因为好不容易买到这个房子，好，但是为了教会的服事，我们没有要继续在那个城市，所以我们就必须卖掉那个房子。搬离开这个家，当在卖掉房子的时候，好，会很开心还是很难过？很难过哦。好，这么好的房子，这一辈子不晓得还有没有机会可以再买到像这样的房子。这一辈子不晓得有没有机会能够再住这么样子舒服的房子。好，的确这个房子好很大，好，可是打扫起来其实也很辛苦。但是为了天国的缘故，上帝好，当你愿意为上帝来抛下的时候，上帝会让你在今世得到更多，在来世享受永恒的生命。所以当我们离开这个房子之后，好，其实我们并没有住得比这个房子更糟糕。
好，我们从那个地方搬回来到了台湾，又从嘉义搬到了台中，再从台中现在搬到了桃园。上帝让我们所住的每一个地方，其实都不会比现在你看到这个房子还要糟糕。好，甚至让我们，其实房子不在于大跟小，好，在于这房子当中有没有上帝的爱，有没有上帝的同在。所以让我们能够享受上帝为我们所预备住的每一个地方啊。好，所以从这个当中，彼得说：“主啊，你看，我们已经撇下一切，我们的家来跟从你了。”彼得是第一个跟耶稣提出这样的话，他是真的好把他的家都放下，就跟着耶稣一路走，好，居然走到耶路撒冷。他也没有想到，他去到耶路撒冷的时候，耶稣居然会被钉在十字架上。彼得也没有想到，耶稣在被钉十字架的时候，他居然会逃掉。但是耶稣告诉他，为上帝的国撇下自己的房子，上帝要让你在今世得100倍，来世得永生。我们这次去德国，好，去第一个城市就是慕尼黑。到慕尼黑，第一个看到的教堂，好，就是这个，左边是教堂，右边是市政厅，两个几乎是连在一起的一个建筑物。这个教堂呢，叫做什么？圣彼得教堂。好，所以呢，这个教堂的主人是谁呢？彼得。好，这应该就是一个纪念彼得教堂。好，当然这个教堂的主人当然都是神，都是为了敬拜耶稣。但是我要问，全世界到底有多少个彼得教堂呢？好，我们去年11月去真理大学，真理大学那个教堂也叫做圣彼得教堂。还有，如果你去到意大利，好，里面的梵蒂冈，梵蒂冈里面的那个教堂也叫做圣彼得教堂。彼得他没有想过说，当他为耶稣舍去他自己一个小小的家，上帝真的按着他的信心来成就。今天所有的叫做彼得的教堂，好，绝对都不是小教堂，都是大教堂。但是那些都只是怎样，在地上的。彼得真正的财富是堆积在哪里？在天上的。彼得真正的财富是堆积在天上的。所以耶稣不仅是告诉彼得，也是告诉我们所有跟随他的人，我们要为了神的国，愿意撇下自己所有的，会在今世得什么？更多，在来世享受永恒的生命呢？今世得100倍。好，这一段话呢，这一段经文，在很多的教会很喜欢引用，特别是在奉献的时候。好，告诉你弟兄姐妹说，弟兄姐妹，如果你想要在今世得100倍，你就要怎样？你就要大大的奉献，勇敢的奉献，尽你所能的好来奉献。好，甚至有的人呢，为了想要得100倍，哇！我如果今天奉献100块，我就可以以后上帝就给我1万块。我现在奉献1万块，上帝就要给我100万，好，100倍。所以他就去借钱，好像在买股票一样。好，有的人哇去投资，借钱来投资。但是得100倍的祝福，好，并不是要我们去得在世上的。好，今世得100倍，你看彼得，他真的有得到100间房子吗？在他还活着的时候，我们不晓得他有没有得到。但是后来彼得在使徒行传当中，他为了耶稣去传福音，他根本没有时间好去买房子，他根本没有时间好去炒房地产。彼得在使徒行传当中，他反而是四处的去传道，甚至他是凡物共用。好，在耶路撒冷的时候，好，他是四处的好去为人医病赶鬼，甚至传说彼得他传福音一路走到了印度。好，甚至他被钉十字架的时候呢，好，他被人家处死的时候呢，他是被倒钉着十字架。好，因为他觉得自己不配好跟耶稣一样钉十字架。但是彼得呢，他在得的今世的100倍呢，并不是不断的要，而是不断的给啊。因为耶稣说，你还缺少的那一件，就是不要贪心。缺少的那一件，就是第10诫，不要怎样贪心。我们的世上，好，你可能想要有了，还要再更多，想要得到右手的，也要得到左手的。但是呢，耶稣真正要挑战我们的是，你能不能不断的给出去，不是把这些财宝不断的堆积，而是耶稣告诉那个少年官，你的钱能不能够给出去？上帝给你的恩赐
你舍不舍得，愿不愿意？所以什么是得救呢？得救是一条不断卸货的路哦。好，请大家说一次。财主骆驼穿过针的眼，那个骆驼一定要先蹲下来，然后呢，再把他身上的货都怎样卸下来，然后从那个针眼的门挤进去，然后他才能够进去那个城门。但是我要问的，那个骆驼为什么要进去那个城门？因为在里面是一个更安全的地方，在里面是一个他可以得到更多食物的地方。如果里面是一个打战的，里面是一个战乱的，那他宁愿不进去。所以他宁愿放下他身上的财物要进去，因为他知道在里面绝对有一个更安稳的地方。彼得说：“主啊，我们已经撇下一切来跟从你了。”所以我要问的是，一个20岁的人要跟从耶稣，跟一个50岁的人要跟从耶稣，哪一个比较简单？20岁，为什么？还有呢？对，他能够有的东西很少。好，20岁，好，他可能有的就是他的衣服，好，可能有的就是他的这个眼睛看得到他的所有的。但50岁，好，他有了妻子，有了房子，有了车子，有了儿子，他可能有了很多东西，他能够为耶稣撇下的呢，越来越少，越来越有限。那我再问，一个12岁的要跟随耶稣，跟一个20岁的要跟随耶稣，哪一个比较简单？为什么？对，他有的又更少了。亲爱的弟兄姐妹，什么时候是跟随耶稣最好的时候呢？今天，因为你明天你可能会得到更多，你在明年你可能会赚得更多，好，当然你有可能明天会失去更多。好，因为这个股票下礼拜一我们到底就知道到底是得到还是失去。但是呢，在你今天都是跟随耶稣最好的时刻。关税战争，它在告诉我们，这像是一条得救的路一样。不要想说中国崛起，哇，中国靠着这个 WTO 好，然后呢，它就能够在世界畅行无阻，甚至它要取代是世界大国的地位。最后怎么样？好，我们还不晓得。最坏的时刻，有可能是最好的时刻。得救也是一条上帝做主的，因为在人所不能的，在神就有可能。所以不是按照我们的意思，是按照神的意思。得救还是一条不断卸货的路。你不是想要得到这世界上的很多很多进天国，我要带着北一女的学历进天国。好，我要带着这个哈佛博士的学历进天国。当我顶着哈佛博士或是耶鲁大学教授的这个光环的时候，到天国的时候，会有多少天使出来为你拍手？你怎么知道？真的不会有。好，反而天使会为你拍手，是上个礼拜我们所说的一个罪人悔改。只要一个罪人悔改，在天上的掌声比你在地上所得到的掌声还要大，还要多。得救好是一个骆驼穿过针眼的过程。你要怎么样不断的去挑战那个不可能？可能我们会觉得，我们怎么可能为耶稣舍弃我们的家呢？我们怎么可能为耶稣舍弃我们的父母呢？怎么可能为耶稣舍弃我的婚姻？为耶稣舍弃我的儿女、兄弟姐妹，还是这个马可福音说的舍弃我的田地呢？这6件事情，好，其实都是我们人生当中很重要的事情。但是最后牧师带大家来看这6件事情。你为耶稣撇下自己的房屋，代表什么呢？你爱上帝的家更胜于爱自己的家。你为耶稣撇下自己的父母，代表你敬爱天父，更敬爱你的生父。你为耶稣撇下婚姻，不是说去跟你的老婆、老公离婚哦，是说你守与神的约定，更看重于守那婚姻当中的约定。你为耶稣撇下自己的儿女，是代表你爱主的羊，这是耶稣对彼得所说的，
更胜于你爱自己的儿女。你为耶稣撇下兄弟姐妹，是代表你照顾在主里面的兄姐，更胜于你照顾你自己的弟妹。你为耶稣撇下田地，代表你看重那个永生，得到的永生，比你看重在今世所得到的100倍更重要。我们如果从字面上，我们会觉得耶稣是变态，耶稣怎么叫人家撇下这一切？但是当我们从这意思里面，这是一个比较级，意思是说，每个人都会爱自己的家，爱自己的父母，爱自己的婚姻，爱自己的儿女，爱自己的兄弟姐妹和田地。每一个人都会想要在今世得100倍，但是当有一个更好的、更大的出现，你会爱天父的家，你会敬爱这位天父，你会愿意看重神的圣约，你会看重主的羊，会照顾在主里的家人兄姐，你会看重那个永生，而勇敢的放下这一切，说对，这个房子把它卖了，头也不回的就把它卖了。好，当初这个牧师决定要回台湾的时候，真的是经历很大的挣扎。但是呢，现在回过头来看，会不会觉得很心痛呢？渐渐的就不会，因为知道上帝有他的计划，有他的带领，带我能够有机会回到迦南教会，能够继续在桃园，在迦南教会跟大家一起来服侍在这一次的退休会当中，我们5月17、18要去参观忠孝路教会，我们在前面几周都有来分享。但是这一次呢，我们也安排一个时间，是要邀请一位牧师来到我们的退休会当中，在5月17的晚上来跟我们分享。这位牧师呢，他从神学院毕业，他被抽签，我也是抽签，分到一间教会。那间教会已经有几年没有牧师，34年没有牧师的教会，这教会还可以继续做礼拜，真的是厉害呀！这个教会呢，34年没有牧师，你猜有多少个人在聚会？一个人就有8个人在聚会。好，这是一个神学院毕业的牧师。其实我们当中很多人都有去过。你知道这是哪个教会吗？这个是在云林的水林教会。有去过的请举手一下。庐山长老有，只有庐山长老，还有陈兴也有去过。允杰、允琪、允田都有去过。水林教会，这位庄信仁牧师当他神学院毕业的时候呢，抽签分到嘉义中会，跟我一样，我也是抽到嘉义中会，被分到一个教会是34年都没有牧师，都是一个长老，在那个长老是一个学校的老师，他就是在帮助这个教会。然后呢，中会里面也都没有派传道，因为他们太弱小了，他们的奉献呢，根本没有办法去请一位传道一直到那个老师，他已经长老70岁了，届龄了，必须要退休了。他们想说我们这长老退休了，现在也没有一个长老可以来带我们，我们只好头皮硬撑着，我们要来聘一个传道。可是这个庄信仁牧师呢，传道，他来到这个教会的时候呢，上帝给他一个感动。这个感动呢，就是上帝要在这个人看为不可能的地方，要兴起，因为那个地方呢。第一个是一个非常偏僻的地方，它的开发很早，400年前台湾人就在那边开发了。可是那个地方呢，却是人口流失最快、最严重的地方，因为那个地方呢，是在云林北港的附近，所以呢，那个地方第一个非常的迷信，第二个非常的贫瘠，第三个没有什么经济活动，第四个也没什么工厂，所以很多的人他们到了国中之后就外出。甚至呢，高中以后呢，就去到外地，就再也不会回到这个故乡水林，所以留在那个地方都剩下老人跟小朋友。所以那个地方呢，为什么只剩下8个人？因为呢，年轻人、中壮年都外出了。可是上帝给他的感动，就是上帝要行神迹，在这个人看为不可能的地方，要变为可能。当这个传道被派到那边的时候呢，很多人都在看着笑话一个刚毕业的传道，你去那边呢，大概2年之后就居了，你可能去到那边34年都没有牧师，就是让你去试试看吧。但是越年轻的传道，就是越有这样子的毅力，
好，现在这个传道，他现在这个信仁牧师，好，他小我1岁，他也已经50岁了。如果你叫现在这个信仁牧师再去这个小教会再去一次的话，有没有可能？不太可能。好，因为只有在年轻的时候，才有办法有那这样子的勇气，好，让那个不可能变为可能。但是这个信仁牧师，好，在那边，好，从2008年的样子，还是20忘记了，好，在那边也是已经10几年的时间了，好，应该是16年的时间。这个教会从8个人，好，到现在的聚会呢，好，几乎都接近100个人。好，那我刚刚好下午要去看一下他们的周报，好，他们上礼拜聚会是78个人实体，线上呢180个人。好，他们线上的聚会100多人呢，好，就是一场聚会当中，这个教会呢，好，让人家佩服的不是只有他们，好，从人数8个位数变成100位数，这个教会呢，也不是让人家佩服的，好，他们的教堂，好，从一个围楼，好，这个围楼就是已经被认定是一个围楼，好，甚至要拆，好，但是因为他们有土地的纠纷，好，所以他们一直留着这个礼拜堂。到他们现在盖了一个新的礼拜堂啊，好，这个新的礼拜堂是5层楼，还有电梯啊，在那个乡下的地方。这个不可能的呢，好，是更让人家钦佩的是，在这个地方，好，他们有最多的年轻人，好，他们的年轻人都是从小来到教会写作业，写作业以前呢，先抄圣经。抄圣经之后还要交作业，好，所以允琪、允杰、允田，好，有一阵子也去那边聚会，每个人拿到周报都要做笔记，好，但是他们那时候刚从美国回来，都还不会写中文，好，所以也不知道要怎么写。拿到周报做笔记，好，然后每次做完礼拜之后都有考试，好，都有一个闯关了。所以这一群的年轻人，好，从国小好到现在国中、高中、大学、研究所到毕业，到现在有去读神学院，好，到现在有神学院，好，即将要毕业的。这样一路走来，好，不到20年的时间，好，他们培养出在当地自己的传道人，继续在那个教会。而这个教会原来是一个最不被看好的乡下的教会，现在呢，好，却成为那个中会当中，好，嘉义中会，好，云嘉南当中年轻人最多的教会，好，真的是年轻人最多的教会。这个听起来就像是一个骆驼穿过针眼一样。不可能啊！一个最乡下、人口流失最严重的地方，怎么可能变成是一个整个中会，好，甚至可以说整个中部，好，长老教会当中年轻人最多的教会呢？我们在5月17号好的退休会当中，好，信仁牧师也会带着他们的青年，好，那我有邀请他带着他们的敬拜团，好，能够好来到这个退休会当中，跟我们一起来分享。当耶稣挑战这个少年的官，你还缺少一件，卖掉所有的产业，把钱捐给穷人，你就会有财富积存在天上。然后呢，那4个字，来跟从我。英文怎么说 ？Come, follow me。来跟随耶稣。今天就是跟随耶稣最好的时刻。今天如果你没有选择跟随，明天你可能会跟着这个世界。最大的悲哀就是像那个少年的官一样的，从小就遵守一切，从小好就遵守一切的诫命，但是他在物质上面非常的富有，他在物质上面非常的享受，好，他可能有从 iPhone 1好到 iPhone 101，好，什么样的都有，但是呢，他却在天上没有永生。Come follow me， 好，不是只有在今天，是在我们的人生的阶段当中，特别让我们在复活节的前夕，好，今天是已经4月几号？5号，4月20号就是复活节，再2个礼拜，再2个礼拜就是复活节。耶稣复活节当中，他所发育出来的挑战，就是每一个信我的人也要活着。而在这个少年的官，好，其实这个故事还要继续往后看，这是18章、19章，好，更精彩的在后面，有一个一样有钱，甚至比这个少年官更有钱的，好，那个是一个税吏长，好，叫做撒该，好，不过这不是在我们今天的信息当中。那个撒该，他也是一样很有钱的人，甚至他跟那少年官2个是一个不同 level 的人。
那个少年官很得人的尊敬，好，因为他会孝敬父母，而且他不杀人，他不奸淫，他不偷窃，好，他都遵守律法。可是这个撒该呢，是一个吸血鬼，他是被人家讨厌的犹太人。可是最后撒该却拿到了天国的门票。耶稣说：“撒该，我要住在你家，因为救恩来到了这家，他也是亚伯拉罕的子孙。”撒该，耶稣对撒该讲的这句话，好，路加福音19章第10节，我们再读第4次哦。来，人子来，为要寻找拯救失丧的人。今天好像是撒该来找耶稣，但是我们看完路加福音的故事之后，倒过来是耶稣来到了耶利哥，甚至来到了撒该的面前桑树下，甚至还来到了撒该的家。更重要的是，耶稣到了撒该的心里面，让撒该他永远活在世上。撒该这个名字的意思就是一个纯净，就是一个 pure 的意思。撒该的心可能过去被很多的金钱捆绑，被金钱迷惑，但是在那一天之后，撒该他说：“主啊，我要把我所有一半都分给穷人。”耶稣都没有跟他做什么的开口，他自己先说：“我要把我的一半都分给穷人。我如果骗了谁，我要还他几倍？4倍。”这个最有钱的人，他可能会变成耶利哥里面最穷的人。但是撒该知道一个道理，耶稣从他的面前经过，一辈子可能就只有这么一次。撒该知道一个道理，今天他没有抓住耶稣，他可能没有第2次的机会，因为耶稣要上十字架，他不会说：“哦，我先去耶路撒冷看一下，好，来看一看，然后再回来耶利哥城，再问一次有没有人要跟随我，有没有人要跟随我。”撒该他可能知道，我今天如果没有去跟随耶稣，可能就没有第2次的机会。你的年轻只有这一次，你的年轻能够为主做工的就只有这一次。牧师可以穿得很年轻，也可以穿上这个球鞋，好，配件牛仔裤，看起来年轻。但是牧师深深知道，我不可能再回到27岁，我不可能再回到神学院毕业的那个时刻，我也不可能再回到2005年20年前来到迦南教会的做青年牧师的那个时刻。我是不断的老去，不断的衰老，但是上帝让我们在年轻的时候，这个年轻就是一个最好的礼物。我要邀请大家来闭上我们的眼睛来思考，我们要怎么样才能够把年轻奉献给我们的神？我们要怎么样能够在年轻的时候愿意看重这一切？耶稣说：“变卖一切，分给穷人，堆积财宝在天上，最后还要跟从主。”你是否愿意看重神的话，听见神的教训呢？在过去这个礼拜当中，牧师主持参加恩典爸爸的告别式，让我听了很多很感动的故事。原来我所认识的这位执事太少了，在他年轻的时候，他真的为主摆上，真的为主献上很多，以至于在他告别式的那一天，真的让我跌破眼镜。我从来没有参加过一个入殓礼拜，就有100个人在他的棺材旁边，将近100个人在他的棺材旁边和他一起来做入殓的礼拜。我真的没有参加过一个告别式，是一个能够有这么多的牧师有参加过，但是那都是牧师的告别式，但却看见有这么多的牧师都来到一个执事的告别式的丧礼当中，来分享对他的思念，因为他们都记得那一位弟兄在年轻的时候多么样的爱主，多么样的爱神。亲爱的弟兄和姐妹，今天你还年轻，你要把你的爱用在主的身上，把你的爱用在基督的身上，就会有财宝堆积在天上。有一天我们要离开这个世界的时候，你再多的金银财宝，你再多的赚来的手机，赚来的皮衣，再多赚来的荣华富贵，都不能够从这世上带去，因为那在天上都是多余的。就好像
你带了一件貂皮大衣去到了埃及一样，多余的。你可能觉得貂皮大衣很珍贵，但在天国来讲，那是一个累赘。你多么希望能够在天国享受上帝的同在。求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明白神的爱，明白神的呼召，让我们能够在年轻，在教会，你没有还在教会的时刻，能够紧紧跟随，紧紧抓住。我邀请大家从座位上站立起来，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神对我们的呼召，用这首诗歌回应神对我们的爱。各位弟兄姐妹，今天就是跟随主最好的时刻。今天就是像撒该一样，让耶稣住在你家最好时刻。哈利路亚！主啊，我到你面前，献上我的今天，将我的身体，将我的一切，都献上，当作活祭，是圣洁的，是神所喜悦的。主啊，我到你面前，献上我的今天，求你更新，求你洁净我的心思意念。让我们举起我们的手，我与你同定十架，如今不是我活着，因我知道你是神爱我，我只为你而活。我与你同定十架，如今不是我活着，因我知道你是神爱我，我只为你而活。主啊，主啊，我到你面前，献上我的今天，愿我一生蒙你悦纳，成为你的喜悦。是的，阿爸父神，我们向你献上感谢。
在我们年轻的时候，让我们知道有比我们的家更重要的事情，有比我们的父母更重要的事情，有比我们的婚姻、儿女、弟兄姐妹和我们在世的田地更重要的事情，那就是永生，那就是上帝的国，那就是永远的生命。让我们能够看重永生胜过一切，如同玛利亚选择那上好的福分，是没有人能够从她手中来夺去，如同是那个浪子能够回到自己父亲的家中，再也不离开，再也不离开。主啊，帮助我们在年轻的时候就懂得把最好的分别出来献给你。你要使我们在今世得100倍，在来世得永生。在人所不能的，但在神你凡事都能。求你帮助我们有信心，能够使骆驼都能够穿过针眼，使那不可能的能够变为可能。我们在主的面前献上我们的祷告，也献上我们年轻的生命，求主悦纳，求主使用我们。我们这样子祷告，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弟兄姐妹请坐。这时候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一种感动，回应神的恩典，也是一种行动，为主圣工所用。我们一起来预备我们的奉献。谢谢你赏赐在连假当中，不论是美好的天气，我们与家人、朋友、亲人的相聚，以及今天我们来到你的殿中与你的相遇。主啊，谢谢你赏赐我们这一切生命当中美好的礼物。主啊，我们也如今来到你的面前，献上我们的时间、金钱，还有你所赏赐的一切，为主圣工所用。求主帮助我们在这个过程当中，能够更多的经历你，也更多的经历主啊，在人不能，在你里面凡事都能的恩典。所以我们谢谢你，我们感谢祷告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哈利路亚！在人不能，在神凡事都能。阿门。哈利路亚！我们一起来拍手。是的，主啊，主对我们、对你、对我说的都很好。耶稣曾为我生命，他已从死里复活，他是主，我神的主。
稣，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耶稣对你对我真好，哈利路亚。是的，耶稣，我们谢谢赞美你。从耶稣的身上，我们知道你为我们所预备的是人生最美好的福分。即便我们所看重的房屋、看重的田地、看重各样在世上的关系，但是上帝，你要开我们的眼，让我们看见在天上有那更美好的一切，是值得我们用年轻一辈子来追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帮助与感动，与你们众年轻人同在，使你们在今天就能够跟随耶稣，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门！再次拍掌，把荣耀归给耶稣。哈利路亚！请坐。好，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现在是我们消息报告的时间，那个荧幕帮我切换一下哦。好，请问今天有没有第一次来到我们当中的新朋友啊？没有，好，没关系，我们跟你左右两边的人说，耶稣对你对我真好。好，接下来我们的第一个报告，好。就是呢，明天的主日，因为适逢连假，所以爱餐暂停一次哦。所以如果你有习惯吃爱餐的朋友，你要自己去觅食哦。好，再来就是下主日这边是这个不是清明追思礼拜哈，这个是庆生的部分哦，那个标题打错了，那个尴尬。4月13号就是要为4月份的那个寿星庆生啊，然后。对，怎么会这样哈？那个周报的第2页有4月份的那个寿星的名单，那大家也可以来提前祝福他们。好，那在4月13号就是下主日到4月19号礼拜6是受难周，然后欢迎弟兄姐妹一起来禁食祷告。那我记得以前呢，在那个教会1楼都会贴一个禁食祷告的这个表格，然后大家可以去填名字就认领这样子。啊，如果你需要这个仪式感的话呢，我觉得在家的话你也可以自己贴一张，然后就写满你自己的名字这样，看可以祷告几餐哈。好，那再来就是这个礼拜松大的讲座，就是4月9号礼拜3一样是线上，然后10点半到12点，主题是聆听内心的声音，错误是学习机会的忍耐等候很长。好，然后讲师是曹冰莹老师，欢迎大家一起参加。好，那再来是纯利高洼的福音茶会，我们请小周执事来补充报告。好，那福音茶会就是在4月26号举行。那我们这2周呢，从4月1号到19号，就是进到就是我们要鼓励 Best， 然后去跟 Best 建立关系的时候，然后也是透过透过那个邀请卡来邀请 Best 来到茶会。那跟大家分享哦，就是我们觉得传福音简单还是容易？对，其实是不容易的。好，那想跟大家分享一个人物，就是大家认识雅美姐吗？就是有时候会在比如说市区或是像同林百货前面，会到一个可爱的长辈，然后他会发更新或是像那个福音传单给你，对，大家应该，然后他是那个卷头发，好，大家可能有影响或是没影响，但是他其实都是透过每次的那个发福音传单，或是跟在拿那个单张给别人的时候，他就会跟人家有些人可能是不收的，但有些人如果收的话呢，他其实就是会跟他聊天说，欢迎你来我们那个中华路的迦南教会哦，我们教会在那个中华路就是49号，如果你时间 OK 的话，可以来礼拜，可以来主日。他是透过这样的分享，然后让更多人知道说，我有收到这个更新的传单，或是我有机会可以来到教会里面。那其实都是透过这样的方式，就是可以更多的像无论是你的家人或是你的同学朋友来提出说，我们有一个下午茶的时间，那就是在4月26号。欢迎你一起来跟我们来吃东西，或是玩游戏、唱歌这样。对，所以透过这样的方式，可以让人来到我们当中。好，对啊，这是刚才那个说的，4月26号的下午2点到4点，然后就在这边新堂举行。那这相信大家还有印象，就是我们一样在进行。我们从3月初开始，然后到4月26号福音茶会当天，就是透过这个代祷卡。
为自己能够成为别人的属灵伙伴或是家长来祷告。那相信那个这礼拜的周报也有，就是也可以为 Best 来代祷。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个影片，就是刚才介绍的雅美姐的影片，就是。好，那稍等一下哦。就是在那个菊村屋的那个前面那个十字路口的骑楼。有一个梦想在我心头，一路想不开，容忍独自停留。只要你愿意，小小亮光能在黑暗里照亮，为所爱的发出声音，唱一首歌让世界倾听，手握着手就有温暖，活得精彩都是因为有。杨梅姐，你发单张发了几年了？差不多4年以上了哦。哇，那你为什么会可以发那么久？因为我跟上帝，我是有上帝爱我，所以我就来发，我就一直想做这个上帝的那个恩典帮忙。难得相信你有保留，因为爱里满有奇迹。对，所以再邀请青年们，就是让我们透过这个福音茶会，然后这样的行动，然后将这么美好的福音，然后带到你的朋友、家人或是同学上。好，再欢迎婕妤。好谢谢小周的分享。我觉得那个雅美姐的那个影片呢、应该放一点那个再火热一点的音乐。刚刚看的就很想掉泪，这样子，就是雅美姐的那个态度让人家很感动。那更何况是我们青年，对不对？要更火热一点。请问有没有已经找好3个你的 best 的人？举手。好，大家继续加油哦。好，那我们 A1、A2 的造就课程下礼拜6一样是实体的哦，只有这礼拜是线上。然后 A1 是下午2点 ，A2 是9点半，请有报名的兄姐要准时参加。那如果需要请假的话，一定要跟小组长说。好，那60周年的全教会退休会，就是刚刚牧师有说到，我们要去古坑，云林的古坑，已经报名延长到下礼拜咯，大家赶快参加。请问有报名的举手。好，给你一个掌声。没有报名的举手。好，牧师看一下啊，没有举手的怎么那么多？大家要加油啊，踊跃参加哦。好，4月20号就是下礼拜会有复活节的踏青宣教活动。那那个字有点小。4月6号就是明天就报名截止了，所以4月20就是下午的那个活动啊，要去春天农场的那个活动，大家踊跃报名。已经很踊跃了，还差几位就200位了这样子，400哦，已经400位了，所以大家要抢要快哦，好像很超值，对不对？你只要花100、200、300块，然后就送600块的东西。好，那再来是60周年环岛之旅，总共4天3夜，第2梯次就是6月23号到26号，已经报了24位了，所以还差6位团员。那如果希望要参加的话，4月11号以前要赶快去报名。那再来是复兴小组的王威达跟杨玉兴夫妇，在3月29号产下1名女婴，然后感谢主让他们有新生儿，然后平安的产出。
台2区的赎亲小组冰秀兰姐妹在4月1号礼拜2在家中蒙主恩召，那享受82岁，愿主安慰的灵与他们同在。好，那再来是我们的小组时间，大家彼此请安，我们去小组的场地咯。